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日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过来，今仔增加23813例本土病例，80来人死亡，边境出现头一个 BA.2.75的案例。昨昏屏东三军联训基地一陆军的阿兵哥伫战车准备时受到重伤，后来伫南投处理过后，家属要求军方厘清真相。艺人林志颖驶价值400多万的特斯拉，伫桃园去弄到汽机车分隔岛，车烧起来，加载人已经救出来送病院了。先开始来看，咱国内今仔增加23813例本土病例，有80来人死亡，178例中重症，有一个4岁查某囡仔急性脑炎死亡。另外，边境有头一个对印度入境的 BA.2.75的案例，来听指挥中心第一步上届新的说明。昨天新确诊的本土病例的话有23813位哈，那境外移入的病例的话有280位，86例的死亡个案哦，年纪比较轻的，这是一个4岁的女童哈，那她本身在先前是并不知道有慢性疾病，不过在这一段住院的期间有同时检查出有代谢性的一个疾病哈，新冠病毒感染并发急性脑炎而过世哦。在边境这边侦测出我们国内首例的 BA.2.75 的这一个新的 Omicron 的变异株的首例的确定病例哦。那这个是一个印度境外移入的病例哦，他是住在北部的一个30多岁的本国籍男性哦，有接种过3剂的疫苗。那在7月10号的时候呢，从印度跟他的一位家人以及一位朋友哈一起从印度飞过来台湾这边入境。那两个这个亲友的部分事实上后续的定序都是这个比较稍微常见一点的 BA.4。不过我们今天公布的这个个案本身比较特别，它经过定序之后确定是我们首例的 BA.2.75哈。所以显示说，可能在印度这边，他们是有多病毒的同时在流行哦。国内入境检疫什么时阵会放任做0+7？早起指挥官王必胜视察桃园国际机场的时阵，伊表示讲，咱附近的国家日本、韩国确诊数最近是一直在升悬，目前嘛阁继续的增加，所以嘛阁再强调讲，什么时阵放任做0+7？目前是无时间表。厦门航空登机报道柜台摆家路路长，差不多拢是要去中国厦门出差的民众。第3+4是不是要放任做0+7？真多人认为免遐尼着急。还是不要吧。如果松绑的话，可能你一进来就有病毒，那不是对更危险？对。另外，这对证人查某是香港人，准备要登机香港。伊讲，若登机香港，检疫隔离天数是7天，比台湾较严。有7天，我觉得3+4其实已经蛮不错的了。早起离航下入境大厅无啥人，只有一位纽西兰的侨胞伫咧等防疫决定车。伊认为台湾应该甲世界各国接轨，防疫检疫天数应该放任做0+7。应该要放宽，因为像我先生他就想要回来，我儿子，但是因为这里要3+4，其实在我们纽西兰已经全部都开放了。早起指挥官王必胜到桃园国际机场视察，对放任做0+7，伊讲时间也未到，因为附近的国家已经国压起来。是还没有时程表，这个日本、韩国他们的确诊数现在都还在上升中，都还没有到达高点，现在很难去估计它的这个时程表。王必胜讲，这边视察主要是看入境流程是不是顺，因为尖峰时段出现特例情形，真侪旅客反映讲入境的时间伤久，希望会当扩张量能。目前每礼拜入境人数是4万，未来无排除搁再放任人数。记者综合报道。昨昏屏东三军联训基地一个陆军的阿兵哥，伫咧做战车准备的时阵着重伤，后来送到去南投信义乡伊的厝里不幸过往。甲消防讲，军方爱厘清真相。南投县长林明珍是表示讲，会全力来协助。军方的声明嘛强调讲，会来追究相关人员的责任。救护车甲重伤的士兵全入窑，送登去南投信义的祖厝。医护人员规路是拍拼咧维持伊的生命现象。啊，那南投的祖厝已经有袂少亲友伫遐咧等伊转来。
虽然抢救要10点钟，不过24岁专玉瑶依然是救无回来，家属落尾是决定陪讲。这场意外发生伫2日透早8点，陆军8军团总驾56女当咧执行 CM11战车的整备作业，不过却因为炮台稳定系统出问题，运作无正常，车底的士兵专玉瑶和炮尾款边的配挡帮焊着，无生命现象，家属要求赶紧查明真相。深切的要求，希望他们尽快的能够把事实理清给我们。就4个月的这种兵，是不是有需要，或者需要再延长，值得考虑。有问题的这个设备一定要加强来检查，加强来防范我们是希望前88，他还是希望这个短期的兵种4个月的以后不要再有发生这样的一个情况。南投县长林明珍日前嘛去致意，除了表达不甘，嘛讲会全力协助家属甲相关的照顾。不过家属认为，目前做4个月义务兵无法度落实训练，要求检讨制度甲追查事故因端。若针对总驾56女发生意外，陆军司令部嘛讲会追究相关人员的责任。后勤维保等面向全面实施调查检讨，相关委师人员将依勿枉勿纵、绝不护短的原则，核予释惩。陆军表示，除了会师的表达哀悼，嘛会遵守总统的指示，厘清事故因端，甲家属照顾好势，提供护述。若目前另外一个搁咧住院的姓蒋的士官，嘛会予伊上好的医疗照顾。记者综合报道。桃园市中正北路今仔早起有一台白色特斯拉去弄到分隔岛导火火阁烧甲非常的美。有民众指出讲，这台特斯拉坐一对白仔囝卡伫车内，加在有好心的民众赶紧甲人救出来。警方嘛证实讲，驾驶是艺人林志颖。受理的时候，我们同仁就直接讲说这是特斯拉，所以我们在半路上有遇到浓烟的时候，我们就直接先叫水库车支援。现场查看车子未有人受困。后来事后得知旁边有2个父子受伤。48岁林姓男子驾驶小客车行驶中正北路往桃园区方向时，因未注意车前状况，不慎碰撞汽机车分隔岛，随后车辆便起火燃烧。事故中，林姓驾驶及右方男性乘客头部及脸部分别受到轻伤，目前已送往医院诊疗中。早起10点51分，艺人林志颖驶这台白色特斯拉电动车经过桃园中正北路中正桥往桃园的方向，车启动到去机车分隔岛，车就烧起来。有民众讲林志颖被救出来的时阵，规面拢是火，车顶阁有16岁的后生，头甲面嘛拢有轻伤。目前2个人拢伫南口中家病院的治疗，应该是无讲介严重。家属嘛按算讲会来开记者会说明事故的原因，搁爱调查。再来看宜兰市黎明路昨暗有2台轿车烧弄，19岁王驾驶的车车头是弄甲密密麻麻，驾驶轻伤，也毋过车顶2个查某同学拢昏迷。另外一台乌车烧弄了后，规台车是摔落去残忍，车顶的某仔囝嘛失去意识。这场车祸造成4个人有性命的危险。监视器录到2台小汽车高速对撞的情形，白色的这台弄到了并伫咧路边，黑色的这台轿车是反弹了，滑入去稻仔田内面。当时附近的民众听到“砰”一声，赶紧出来救人。我伫内面听到我才出来，砰就赶紧走来甲救。我看因是真严重，但是我无了解啦。阮就甲阮孙啊，伊较有力个。拖出来安尼。一开始大家就是这台白色的轿车，家己弄电火条啊并道，命才发现，伫咧已经烧过的稻仔田内边，还有一台黑色的轿车。这个火啊，爸爸妈妈13岁查某囝，还佫掉伫咧车内，妈妈查某囝伤势真严重。那2个是一对母女啦，母女妈妈的部分因为安全气囊没爆开，所以整个脸都是血，但是她脚跟手有点卡住，我们不敢拉她出来。白色的轿车车头弄甲规个拢冒起，行李甲车的零件也甲规涂骹。开车的19岁姓王的同学有淡薄受伤，伫咧现场甲亲友联络。要讲头的王送病院，另外2位伫咧车顶的女同学是唔知影人送病院。我不知道，我就那个闭眨一下眼睛，然后发现安全气囊爆了。因为黑车内面老母、查某囝2个人，还有白车的2位女同学，伤势拢真严重，全部拢伫咧加护病房治疗。警方除了封锁现场采证，也会调查双方是毋是有酒驾甲违规的情形。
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北市卑南民众不满讲国道5号卑南往南的路段，大概连甲交流道拢爱封闭半工。在地民众是认为侵害到因的用路权，嘛造成当地大塞车。因要求讲应该开放在地民众会当上交流道，也毋过高速公路局是表示无法度同意。高速公路每边若拄到连续假期，车开去了，定定塌掉的，为着要疏导高速公路的交通，真侪交流道拢会封起来。不过，新北市卑南的居民真生气，讲安尼牺牲在地人的用路权，也造成当地大塞车。塞车的第2区第1名是国道5号，针对石碇仔卑南路南的交流道入口，高公局伫咧固定假期透早饭点到中昼12点，封闭管制半工。不过，当地居民讲，安尼唔来影响医疗甲商务需求，因为生活也会受影响。要把我们辛苦生产的农作，在假日的时候运输到宜兰或者甚至于更远的大东北地区去销售贩售，只剩下北宜公路可以行驶。在地居民讲，卑南居民即个2000多人，自用小客车的数量真少，而且经过科学分析。卑南的车流也未影响国道5号行车，要求中央全面开放，互居民通行证平静开车入交流道。不过，互高公局回应讲袂使。没有这种案例啊，发放通行证这种做法，而且其实如果到封闭的点也很多，等于说，如果这边有一个弹性有放宽通行证的话，西部国道的地方对他们也是不公平的。交流道管制了，已经有效降低国道塞车的问题。目前，当起中秋假期，透早饭点到5点，有限度开放当地居民上交流道。因那高公局立场正强硬，卑南居民无排除伫咧8月初7要发动抗争，捍卫因家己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健身业者前一阵因为政府规定讲爱注3档的疫苗，民众才会当去健身房哦，所以因为受到真大影响，体育署推出30万份1000块的动资健身券，予民众登记，也毋过有超过366万人来登记。体育署今仔早起抽口啊，嘛只有无到1成的民众互抽到。律师在场见证看同学的国手陈文辉、丁花田为彩球机内底抽出彩球，摕到8组2个数字的号码，这16个数字，再个经过电脑的程式去组合，抽出30万位得奖的民众。从今天的中午开始，体育署就会陆续的寄出中奖的通知。动资健身馆总共有到3666万6千多人完成登记，得奖率8.1%是真低。得奖的民众会当伫7月25到8月31来领冠，拢总1000块的票券会当分开使用。毋过重点是，这个动资健身馆敢若会当伫今年受到疫苗管制影响的健身场馆使用。1000块钱的一个刺激之下，我相信其实这是一个动机，会让大家回流。健身业者表示，目前登去健身房的会员已经是正常人数的7成，健身馆加减嘛有帮助。若教育部处长林天高是表示，动资券2.0甲追加的200块，使用期限拢延长到8月底，会当配合来运用。到目前呢，已经使用了4亿7，实际上呢，那么的交易的金额是有7亿6。所以整体的经济绩效，是算还可以哈。体育署用10亿推出动资券2.0，敢若会当用来运动、看比赛，所以因为本土的疫情阁压起来，按算到8月底，敢若会使用5亿外。为着要彻底运用这条振兴的经费，才会为内底阁拨3亿来办理健身馆。记者综合报道。中国禁止台湾石斑进口，行政院昨宣布讲，对9月份到年底要开6亿，予中小学学生营养午餐，逐个月拢会当食到一解石斑，这嘛引起一寡无共意见的讨论。早起伫传统市场，真侪人伫咧买鱼，知影政府加码6亿，予各中小的学生囡仔自9家到12家，逐个家拢有一顿石斑鱼通食，感觉安尼袂歹。销不出去，国内的小朋友才可以吃得到啊，否则一般他们吃不到这种东西啊。很开心啊，因为营养午餐都没有吃过。吃过石斑鱼吗？因为家里有卖，高兴啊。因为农委会本来规划伫中国禁令了，石斑鱼的内销差不多1600吨会受影响，也引起政府要开6亿补助学校的午餐会当食石斑鱼，是毋是要消化这1600吨？这个是可以创造3赢，让小朋友可以吃到
好吃的石斑鱼、鱼片、鱼排，可以让家长更放心。我们的学校午餐食材在进步，更重要的是农委会也会搭配食农教育。因那国内目前外销是以良好石斑为主，也就是这边和中国禁止输入的项目。不过学校营养午餐竟然是两打石斑，也引起外界质疑。龙虎跟龙胆差别的话，的确龙虎鱼比较小，所以它的刺会比较细一点点。它还是可以透过切成鱼柳条的方式，它搞刚，你知无？养殖业者讲，良好石斑的鱼刺较幼，那供应予营养午餐，搁要加开时间处理。养殖业者强调，无论是学校的营养午餐是用倒一种石斑鱼，拢正感谢各方给斗3工。记者综合报道。天气真正是非常的热哦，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哦，台北昨半暝阁有30.6度。气象局表示讲，今仔同款嘛是真热热，温度是33度到37度，尤其是大台北、宜兰阁有花莲唱国，有可能会到38度。民众出门都要做好准备哦，特别要注意热伤害。危险时期的画面演看到，这些民众将跋倒受伤的技术插到边仔，等救护人员做简单的空嘴处理。嘉义市这2天中昼高温升到35度以上，消防局已经前后协助2名好亲像是因为这伤害自动落倒的技术就医。民众在忠孝路靠近快意生活村的附近，那因为天气太热，导致自撞安全岛。那我们到达现场的时候，他坐在安全岛上面。在中暑之前，常常会有热衰竭的症状，还有这个口干舌燥、那个恶心、想吐、头痛、头晕。它的这个温度通常是37到40度。根据卫福部统计，7月7日到7月2日，已经接到444人次热伤害通报，已经超过去年7月规个月473人次。因为天气真是真热，为气象局资料引看到，台北7站2至饭店1分出现30.6度高温。同一时间，台南市永康7站30.3度。气象局表示，其实各地依然是好天侪云。这么热天气，各地高温有33到37度，尤其大台北、宜兰地区甲花莲中国有38度极端高温发生的几率。黑色曲线代表这是高压照在台湾上空，所以台湾的热不容易跑开。台湾就相对是比较热的情形。气象局预测拜六、二三到下礼拜2，太平洋高压势力依然偏强，除了新竹市以外，18县市高温有36到38度，尤其是台北市下礼拜2体感高温可能有42到43度。民众出外一定要注意，唔通去拍照，佮加补充水分，细致热伤害。记者综合报道。温度这么高哦，其实一寡果子树嘛挡袂牢。云林古坑农民就伫柑仔的果子树顶头喷白色碳酸钙粉来保护果子树。种旺来的农民哦，有的是帮旺来滴帽仔，有的是砍乌芒仔来保护旺来。一个在果农来到无果工园，无因喷到白色的碳酸钙粉，过一时啊，无果干顶面就覆盖着白色粉末，因为连日高温的影响。云林古坑的果农使用碳酸钙粉来帮无果干做烘拍，就是避免过度的热拍，造成果皮变色也是必果。天气啊，像30度以下拢还袂要紧，30度以上拢爱转这钙粉，啊做碳酸钙，啊这无毒的，安尼哪像家己防晒甲看的，一张白白家看的安尼。果农表示，若对上落雨，粉就会被冲掉，所以嘛是爱找时间来补粉。但因为现在农村人力欠缺，拢规站来喷。虽然叶仔影响到光合作用，但就是为着果皮表面过拍影响袂向。另外来到旺来园，毛果农无因将旺来地上帽仔，还是铺上一层乌网来做烘拍。哦，这叫做旺来地过地啊！哦，伊的防晒效果会做好啊。啊，即摆因为这安尼咱人工也无够的时阵安尼会足麻烦啊，所以咱真系该用这款乌网啊，爱较方便。果农表示，近期连日高温。表面旺来直接被日头直接拍，会造成果实湿度无平均。若到采收时，真容易变成歹果全损失。过去真侪农民拢会帮旺来地上扎个帽仔，但现在农民改规片的乌网的效果更好，就是希望保护旺来生长，避免损失。记者为你报道。
咱再来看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早起是去上山的自由宫来参拜哦。竞选团队嘛已经安排26场的见面会，要让陈时中来帮议员的参选人徛台。另外，国民党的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甲无党籍的参选人台北市的副市长黄珊珊，今仔早起哦，拢出席赴游典哦。黄珊珊佮鼓励蒋万安，佮再生第3胎。 所以你是蒋万安的粉丝，你同意吗？不是，不同意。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日早起前往上山自由宫参拜，顶前的民众搁再出现，伊证实要向国民党参选人蒋万安တင်情。陈时中回应民众有困难，伊拢愿意了解。另外，竞选团队也规划26场见面会，加强陆战宣传，透过家母带家仔囝有关议员参选人的选情，是不是有希望依照阿扁的模式，伫3卡都的局面会当拍赢，真受各界关心。当然有人在提示我，就是要采取阿中模式了哈，我们努力的哈。你们2个，他先问珊珊。努力啊，把阿中做好事情，做对事情。恭喜汪委员刚刚有一个小宝宝。也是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带细汉囝出席赴游典，展现亲和力。国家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难得港台，黄珊珊也鼓励蒋万安生第3胎，趁机会宣传台北市政府的育幼津贴政策。如果万安委员再生第3胎的话，是补助到3万块，好，所以也欢迎大家一定要告诉大家说，在台北市的育儿津贴是越来越多。我们大家一起都来参加育婴展，而且很重要就是说，我们关心啊，怎么样能够对于年轻爸妈或者是年轻朋友未来在考量成家立业、生孩子，怎么样能够在台北市有一个很好的育儿环境。抢攻少年爸母的选票，蒋万安表示，在立委任内已经推动真侪项育婴政策。针对蓝营民调显示，陈时中防疫表现无满意度达到56%，不过陈时中早起家己评估防疫的成绩，至少有75分。对这代志，蒋万安阁批评陈时中防疫成绩无合格，疏忽民众健康的权益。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长苏贞昌早起接见伫台湾的乌克兰学生，讲到目前的战争。院长表示，乌克兰是一个伟大的国家，虽然甲台湾离8000公里远，也毋过因为同款认同和平、自由、民主、人权，所以这2个国家是活做伙。我们目前正在经历21世纪不应该发生的事件，这是战争。在这种情况下，台湾人民的支持对我们乌克兰人来说非常重要。我们台湾现在也隔壁那个很强大的、很野蛮的老是派飞机船在我们旁边一直绕，还声明老是想要动手，所以乌克兰的情形。让我们更觉得我们要互相关心，彼此帮助。苏贞昌嘛用两话来做比喻，台湾嘛同款面对中国强权的威胁，所以嘛强调讲甲乌克兰合作关心的重要性，嘛正肯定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对抗罗西亚的侵略，和全世界拢正配合。再来看中国国台办主办的两华青年峰会，昨伫北京开幕，邀请台湾的艺人欧阳娜娜担任形象大使。国台办是表示讲，会为两华的少年人来创造好的条件，提供创业、就业甲生活的利便哦。但国陆委会是表示讲，台湾的少年朋友得爱特别注意，唔通假做是中共对台湾统战的工具。祝2022两岸青年峰会圆满成功。伊伫北京开幕的两华青年峰会，找台湾艺人欧阳娜娜担任形象大使。前国民党主席洪秀柱伫大会也写出牵手回青春，奋进新时代。副主席连胜文也用有录影片致辞，希望透过交流，对推动两华青年合作机会有帮助。海峡两岸的青年，由于我们来自于同样的文化、同样的民族，所以有非常多的议题，以及非常多的事业，其实我们可以一起探讨，一起来奋斗。一如既往，为两岸青年互学互鉴创造良好条件，为台湾青年在大陆学习、就业、创业、生活
提供更多便利。在台湾出席现今中国全国政协常委的林业府致辞时，讲到两岸青年共同拍破局面，为民族复兴做出贡献。陆委会是呼吁台湾青年应该避免加做中共对台统战的工具之一，呼吁青年朋友应该提高警觉，注意相关活动背后是否潜藏政治目的。避免沦为中共对台统战的宣传工具。国台办这几年来推出8集优质强性影片，强调备战乌日不容好人。副推荐回应中方所谓一中原则优质强性，保中华民国存在空间。台湾人民将来唔接受，台湾将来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美国总统拜登确诊了，也毋过因为有注4档的疫苗，所以症状是真轻，已经开始食抗病毒的药啊，隔离办公。美国的第一夫人目前是阴性。Hey folks, guess you heard this morning I tested positive for COVID, but I've been double vaccinated, double boosted. Symptoms are mild, and I really appreciate your inquiries and your concerns. But I'm doing well. Getting a lot of work done. Going to continue to get it done. 美国总统拜登亲自甲大家讲，伊即摆情形是隔离办公。伊那第一夫人吉尔是讲，伊体检的结果是阴性。I talked to him just a few minutes ago. He's doing fine. He's feeling good. I tested negative this morning. I'm keeping mask. 北京公布总统私人医生的批，新冠事务协调官郑哈也说明拜登的情形。Mostly a runny nose and fatigue, with an occasional dry cough, which started yesterday evening. Given that he meets USA Food and Drug Administration (FDA) Emergency Use Authority criteria for Paxlovid, I have recommended initiating such treatment. The president accepted that recommendation and has started Paxlovid because the president is fully vaccinated, double boosted. His risk of serious illness is dramatically lower. 拜登今年79岁，也是美国史上年纪上大的总统。4大人的免疫力本来就较歹，伊的感染就是一个例。郑哈讲，因为总统有做过4期预防针，会当避免重症，也就这个机会鼓励50岁以上的民众，若是也未做过加强针的，赶紧去做。若是有突破性感染，就去接受治疗，保护家己的健康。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8月份敢会来台湾访问。佩洛西总是强调讲，伊未讨论家己出访的计划，也毋过嘛强调讲，对台湾的支持是非常的重要。另外，驻美代表萧美琴嘛参加众议院中国工作小组的会议，议员麦考尔是表示讲，美国应该为台湾提供一切资源甲武器。I don't ever discuss my travel plans. It's a security issue. 记者回答出国访问的计划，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向媒体公布8月份要来台湾访问。总统拜登表示，美国军方认为这嘛不是好时机。中国佫开始强烈抗议，无来度用军事行动。面对威胁，佩洛西是强调挺台湾的立场。I think that it's important for us to show support for Taiwan. Maybe the military was afraid our plane would get shot down or something like that by the Chinese. I don't know exactly. I didn't see it. I didn't hear it. 佩洛西指出，无人提起到台湾独立，这要由台湾决定。最近中国一直质疑美国的一中政策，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是再次声明，并无改变。We don't have, as you know, diplomatic relations with Taiwan or support Taiwan independence, but we have a robust unofficial relationship. 台海局势紧张，美国众议院中国工作小组20邀请驻美代表萧美琴召开研讨会议，催促加紧对台军售，尽一切努力，袂当阁行乌克兰的错误。We need to arm Taiwan right now. I signed off on foreign military sales 3 years ago that have yet to be delivered. So I want to thank you for these recommendations and the steadfast bipartisan support for Taiwan. 这原来是萧美琴担任驻美代表2年外以来，头一遍伫国会参加公开活动。真侪议员表达对中国军事威胁的担忧，强调支持台湾是一件正确的代志，也符合美国最大利益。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美国纽约州的卫生部长证实讲，发现一个小儿麻痹的病例，是最近10年来美国国内的头一个。这个病人是一个无做过预防针的少年人，无传染性嘛有可能是互注射或疫苗的人患着。
美国纽约州的卫生部伫2月发声明证实，发现一位居民感染小儿麻痹病毒，这也是近10年来美国境内第一遍传出小儿麻痹的病例。One of our residents is confirmed to have polio, a contagious viral illness, and I want to stress that this individual is no longer contagious. 2 doses of the series provides about 90% effectiveness. The third dose gives them more than 99% efficacy. 官员讲，患者是一位无做过疫苗的少年人，可能是被做过活疫苗的人感染。也强调，若完整做过3期小儿麻痹疫苗的人，被感染的风险正低。一般俗称的小儿麻痹症，也就是所谓的脊髓灰质炎，是一种会影响神经系统，并且造成肌肉无力的病毒性疾病。这种病毒一般拢是由喙进入人体。伫咧过去捌伫美国每年造成几多千人的病例，主要拢是发生伫咧囡仔的身躯顶。自从1955年开始做疫苗了，到1960年代，全美国每年病例已经减少到无到100例。1979年更加宣布已经消灭小儿麻痹。而最近的一个病例是2013年伫咧德州圣安东尼奥，一位自印度搬到美国的7个月大查某婴。If you're vaccinated, it's not something you really have to worry about. But in communities where vaccine coverage is low, then we do worry about spread. And so this is not the first vaccine preventable illness we've actually seen in Rockland County. And just before the pandemic, there was a very large measles outbreak in Rockland County, also due to low vaccine coverage. 在阿富汗加巴基斯坦，小儿麻痹症是当地流行病。今年6月的时阵，伦敦的污水样本内面被检测到小儿麻痹的病毒，这是1980年代以来英格兰第一遍发现病毒传播的现象，然而也无发现任何病例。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辑。过来消息，咱来看高雄市阳明派出所有2个警察，和民众检举讲，顺2个时去人的厝里泡茶开讲哦。警方是解释讲，这2个警察是去检街来解说交通违规，也毋过事前无先报备，所以分局已经记这2个警察一人一支新界。两台警用奥多麦停伫店家门口，但警方查案会用到的轻木包塞放伫骹踏板，好奇民众录影，发现2个人坐伫内底，甲人开讲、泡茶、耍手机。代志发生伫顶个月25号下晡，原警等50分钟才离开，嘛互民众质疑是咧抹灰。因久留该处且未向所长或分局勤务中心报备，造成民众观感不佳。本分局调查后审认待情，将予以2名员警行政惩处。警方证实，这2名员警隶属阳明派出所，当时向分派着巡逻的勤务，为着帮店家说明交通违规事项，才前往替民服务。不过无报备，方认定代勤将会记因新界，但店家解说，当讲是厝内人是警友会会员，收到罚单的时阵，拄好当着员警巡逻，才会问伊问题。我父亲本来就是亲友会的那个会员，然后他有一些关于法者的东西想要询问他们，那他们刚好经过，也是在服务人，然后我觉得他们也是人啊，就是也是做一下，他们今天也不是说代呼职守。警友会是热心协助警察的民间团体，有时会赞助警察装备、举办活动等等的经费。店家讲出来人了解员警这项课真辛苦，才会请因泡茶，嘛真歹势，害因爱互处罚。不过分局表示，执勤的时段若爱为民服务，就爱报备。后续会要求所有当人拢爱遵守。记者王刘婷、陈hen坤个人报道。再来看台南的7股有上千公顷的土地哦，是太阳能光电、佮有khí電共生，已经占7股土地1/10咯。有一寡返乡做实饲魚的少年人是真無奈。當地里長嘛講哦，7股提供的光電使用的土地已經上過濟咯，應該愛做總量管制。大日頭下骹，台南7股轉去故鄉飼魚的少年人，徛入氣溫當中，等咧準備工作。近年來，政府是一日推電熱能。好，等于故乡做事的少年人，对于khí電共生的政策是真無力。他就是没有办法去承租到渔温，辛苦是辛苦，可是这种东西一定要去传承啊。对啊，会有无力感跟那种不确定的因素。其实现在的1电共生都是政府刚推出的，他没有做一个3年或5年的一个那个正式的那个。标准方式来 SOP 来给渔民有一个信心的标准答案。
原本租土地1公顷大约3-4万块，但是地主租予供电业者是30-40万。27个鱼仔养殖面积超过4000公顷，其中有高达70%拢是共租的。这嘛压缩到等于故乡要饲鱼仔养殖的少年人意愿。当地里长更呼吁，7个是已经提供够济土地予供电啊，政府嘛应该总量管制。已经有1148公顷，那么这个已经占了我们七股区这个行政区11000公顷的1/10了。所以说地方也很希望说，是不是政府可以引导这些光电业者到其他的行政区去做这个绿电分散这个能源这样子。对此，台南市经发局是回应，渔电强新的专区维设以议员、新存、新泰三优先为原则，促进养殖甲离邻的产业共同发展，嘛规范离邻业者进场，嘛必须要取得地主甲养殖户的双重同意，并且无具有养殖专业的离邻业者，就要寻求相关的技术以及能力来维持20档期间整体运作，借此提供更较侪在地就业的机会。透过契约的签订关系，嘛较相对的明确稳固。记者郑云淡报道。来看屏东潮州的三强社区这几档正拍拼发展观光来到这会当露营，毛一寡小旅行的安排，会带游客四界去佚佗。那么做伙来看卖。那甲百年的老厝该翻拍光影，加做艺术家的文创空间，边仔佫用古厝样仔料整理出来全民交流馆，会当伫遮食家比食的布茶，兼办讲座甲上课。这是屏东潮州的三强社区，即马因佫咧无用做露营园区，打算用社区的三大景点来带动在地观光。我们这里是有那个前面的那个光阴古厝，那是100年的老屋，50年都50-60年都没人住，把它建成一个光阴古厝，一个第一个步骤是做那边啊，第二个步骤就是做这个洋社交流馆啊，第三个步骤就是做那个幸福潮州的那园区在隔壁。我们有分3个区块。把这3个区块连接起来，我们主要要怎么去行销？社区强调，目前已经甲附近做食店头合作，免安排小旅行、体验美食小饭桌，免带暝，规工拢好佚佗。另外，可以当煞食去附近出名的景点，南澳树林森林园区，配合未来佫开放露营区，做2日1暝旅游安排。你也可以到林后士林啊，也可以到日式文化园区、戏曲故事馆，那把我们的洋社文化交流馆也设一个景点，那潮州这边做2日游这样子。在地嘛讲，目前因为疫情期间，就算讲民众知影社区捌摕到社造经济奖、甲建筑社区景观奖，也毋敢来遮佚佗，嘛拄好趁这个机会，佮甲规个社区修整一下，希望提供更较完整的导览行程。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兰花世界出名尤其是一款春兰的品种，外销到日本、韩国、中国等国家，一档会当创造3亿产值。也毋过，干那春兰有几10种的品种最近高雄农改场研发一种核酸的技术，会当知影详细的品种，替兰花的出身来挂保证。高雄农改场的研究人员当咧甲农民送来的春兰样本，用紧缺的核酸技术进行比对，透过因对市面收集的几60种春兰的品种资料库，一礼拜来就通知影是虾米品种。我们很难由外观去知道它是什么品种，它1年只开花1次。那没有开花的时候呢，你从外观几乎无法区别，它的幼年期很长。你必须大概要种3年左右，你才会第一次看到它的花的状态。用核酸检测可以用极少的样本，就是在任何的环境你取样，不管你是新鲜的还是干燥的，你都能够很快速的知道它的品种。春兰一丛对几百块到上万块拢有，不过过去拢是用兰花外形去判断品种，爱可能种到3冬才会看出伊的品种。即马高雄的农改场研发的核酸技术，只要有亲像绿豆遐大的样本，一礼拜来就会当判断出兰花的品种。我们如果有办法证明的话，我们出去的话就敢拍胸脯啊，说我这个的确是什么兰，没有争议，用科学的那个数据去跟人家打交道了。透过这款核酸技术，安尼定绩效更较公道，农民也通摕 DNA 检验的结果去甲消费者当现场挂保证，互春兰的市场保持稳定，佮互人信任的品质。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中兴大学今仔宣布成立自然史博物馆哦，有上千只世界级大型的动植物标本哦，嘛头一届来做展示，有强量的胚胎化石，佮有亚洲象、马兰的象的片仔哦，学校是希望当呈现动植物的多样性，嘛来培养专业的解说人才，推动生态教育。2亿年前，恐龙胚胎化石4公尺长的马来长喙壳鱼的皮，也有亚洲象、马兰的象片，上千件世界级大型动植物的标本头一届展出。中兴大学的自然史博物馆日开幕，展出动植物学系60多年来的宝贝，互民众近距离来参观。是来自超过2亿多年前在栖息在这个云南山区的一群这个陆丰龙那这个恐龙的特色是它的恐龙蛋很小，但是它长大之后，其实它是一个很巨型的一个恐龙的形态。这间自然史博物馆经过3年的筹备，透过农委会的经费补助来成立，现代也正做国内少数有完整标本馆的大学。校方表示，自然史博物馆若呈现出动植物的生物多样性，嘛会安排标本制作的课程，佮会训练专业的解说人才，来推广生态教育甲保育的观念。除了提供我们的教学研究的资源之外，未来我相信新大更可以把这些有关自然资源的一些教育的功能发挥得更淋漓尽致。官方表示，标本的保存需要真讲究，展场的温度要控制伫咧24度，湿度要差不多50%，而且门草的部分嘛要定期来除虫维护。自然史博物馆对外开放的时间是拜1到拜5，早起9点到下晡5点。校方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做伙来探究生物的奥妙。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嘉义曾文水库边的大埔乡是嘉义县的第2大乡哦，也毋过人口无到1000个人。只有一群少年人哦，利用伫水库合法区的水流茶做小提琴。公司第一代青春咱的梦哦，一礼拜六暗时7点半，特别带观众朋友来看这阵民众哦，想要甲社区打造亲像意大利克雷莫纳这小提琴故事，为故乡打拼的故事。有肉香飞过，有鱼仔烧过，风景美丽曾文水库，是啥真侪游客来这佚佗。这是嘉义县第2大行政区大埔乡，土地广阔，不过实际上住伫遮的人口数无甲1000人。过去伫科学园区做工程师的吴以豪，为着要扭紧城乡的差距，10年前决定回乡发展，开始参与社区的事务了后，伊发现遮看落无效的大水茶，若准用来做小提琴，无定着会当互故乡有无共款的面貌。欧洲伊的传统，伊就是用婚纱，伊用迄个枫木，用饭仔伊来去做琴。问题，咱伫遮咱会使使用真侪材料，凡是咱会使做着国外无的物件。吼，这就是社区现主时的一个资源，我嘛是为这方面来去做试验。运用在地资源，发展做地方的特色产业。这几年来，大埔和平社区结合在地青年甲外口专业的师资，开提琴班、组乐团，互老人甲囡仔有一个会当学习、休困甲有人陪伴的所在。这个少年的吼，拢会含老话讲话，讲咦，咱老啊哦，人还要搁含咱讲话，咋？健全的社区经济甲照护的功能，互慢慢衰微山区的乡镇开始产生变化，嘛是愈来愈侪外地少年人选择迁徙搬来遮。因为这边之后预计要有一个提琴的大的展示馆，如果有机会去接触的话，就可以学习到更多关于展览。社区内底老人甲少年人，无论是为倒位来，因共同串联艺术人文、创新教育、强化陪伴的功能，希望透过小提琴，互青年共建好生活，演奏出迷人的乐章。记者吴定武、吴文良嘉义报道。来看香港海洋公园的鸟禽安安哦，因为身体真歹，活甲真痛苦。海洋公园哦，从早起甲伊安乐死。安安今年35岁，是咱人的105岁。伊嘛是已经是有史以来伫动物园成长上长岁数港的鸟禽。香港的海洋公园伫咧7月休乱时阵游客拄多，不过鸟禽馆内面已经看不到被判香港人23档的安安。
这么内面是放一个感谢伊的看板，也个伫咧外口有一本老原本，真侪大人囡仔拢来写字画图怀念安安。即係我之前去旅行都有見過其他熊貓，咁佢應該都係最特別，即係最得意嘅一隻飛嘟嘟。安安佢係一隻好活潑、好可愛嘅一隻熊貓，爬去嘅動作咧，其實係好吸引人嘅。咁所以其實我都係以一隻咁可愛嘅熊貓，即係陪我成長嘅熊貓，即係都過身，咁所以其實咧心情都係當然有唔開心啦，亦都唔捨得啦。講起鳥罴安安，甲另外一隻母嘅鳥罴佳佳，是來自中國四川嘅鳥罴保護研究中心。1999年3月時陣搬來香港，是中央政府送予香港特區成立2週年嘅禮物。年紀較大嘅佳佳已經喺2016年安樂死，終年38歲，創人類所設上長歲數嘅母嘅鳥罴嘅紀錄。因為安安最近幾禮拜健康情形愈來愈歹，無啥振動，也愈來愈食袂落飯，上尾也已經完全攏歹食。為着袂互伊加受痛苦折磨，動物園問過專家意見了，決定予伊安樂死。安安35歲過身，相當是人類105歲元壽，正做人類所知上長歲數嘅港嘅鳥罴。目前喺海洋公內面，一個盈盈甲樂樂兩隻鳥罴。公司新聞是會中編輯。最近澳洲的天氣是非常的熱，咱來看比利時有一間養老院，就伫大廳放塑膠的水池，互阿公阿嬷浸腳。另外，伫法國巴黎有一間零下20度冷凍的酒吧，入去25分鐘收25歐元，也毋過生理是好甲搶滾。一陣80歲的歐巴桑頭殼滴着草帽啊，圍咧一個塑膠的水池啊邊啊，腳腳泡佇個冰冰涼涼的水底，看起來足享受的。這個阿嬷歡喜甲一面泡腳一面唱歌。這是伫比利時北部的一間養老院，因為最近澳洲的天氣有夠熱，為着要互養老院的老大人感覺袂遐尼熱，因特別伫養老院的大廳放一個塑膠水池啊，互大家會當泡腳清涼一下。Dat is formidabel, hè? Dat is fijn. Ja, dat doet echt goed. Hè? Dus, ja, we hebben dat nodig. Verfrissigheid. 養老院的照護人員講，年歲較大的人定定會唔知影家己喙焦，為着莫互因熱着，所以特別傳真濟飲料甲好食的冰。看到這阿公阿嬷食冰食甲遮爾歡喜，英國倫敦的人一定感覺足興奮的，因為來到倫敦大賣場一看，所有賣飲料、賣冰的大冰櫃，架仔頂頭攏是空，物件互人掃了了。骹手較慢的人若想要食冰，有錢嘛買袂着。若是感覺食冰抑閣無夠涼，就來看法國巴黎這間冷凍的酒吧。雖然巴黎這陣室外的溫度升懸到41度，互人熱甲擋袂牢，但是伫這個冷凍酒吧內底，所有的人攏是穿厚厚的袖啊，閣有人圍巾、戴手套，因為這間冷凍酒吧的溫度是零下20度。Le fait qu'il fasse 41 degrés dehors, oui, ça nous a aidé à venir parce qu'on cherchait un endroit frais. 人客一擺付25塊歐元，差不多台票765塊，就會使喺這間冷凍酒吧體驗25分鐘，敢若喺冷凍庫內底的感覺。還閣會當啉2杯飲料。雖然有的人是趕到死陣，毋過因為巴黎即馬實在是太熱啊，頭家講伊這間冷凍酒吧最近的生意有夠好，但是頭家嘛提醒人客，因為酒吧內面甲外口的溫差傷大，一定要注意，才袂造成身體的無爽快。記者甘恩恩編譯。來看美國印第安納州有一個外送員拄好經過一間當咧盜火的人家厝，伊就衝入去，甲5個人救出來，其中有一個是6歲的囡仔，伊本人佇個救人的過程嘛有着傷哦。消防隊趕到現場的時，拄好看到伊甲囡仔抱出來，眾人攏真學了講，伊是真英雄。消防員到事故現場的時陣，規棟厝已經燒起啊！因知影內底還閣一個6歲查某囡仔佇內底，當咧向內底衝的時陣，對面傳來囡仔哭聲。消防員發現已經把查某囡仔救出來，查某人正邊的手骨明顯受傷，一面把囡仔燒燒的，一面把這個查某人指揮膏藥啊。這個查某人倒佇草坡啊，接受治療的時陣表情痛苦，不過也是一直關心查某囡仔安全。Please tell me that baby's okay. Yeah, we're good. Yeah, she's okay.
这个第一时间冲入火场救人的25岁查甫人叫做普斯提克，是一个送披萨的外送员。7月11日暗，伊开车经过印第安纳州纳法叶市这个路段时，发现民家大火，马上停车向前关心，先把4个年龄为2岁至18岁民众救出来。知影内底还佫一个6岁查某囡仔伫内底，佫冲入去已经火氛真大的火场内。What he tells us was he was afraid of getting lost and being in the smoke, so he remembered that there was a window on the second floor bedroom that he had been in. And so he took the 6-year-old in his arms upstairs, broke out the window and received some injuries, some substantial injuries to an arm, breaking the glass, and cleared the window, and then he jumped out the window with the 6-year-old. 消防人员讲，迄个时阵，这个查某囡仔若做无及时甲救出来，才有可能受到真侪火熏会无性命。学到这个勇敢的查甫人是真英雄。Rarely, never do we get anybody that will actually risk their life and enter a burning structure to save lives or possibly save lives. I mean, he at that point in time, he didn't know for sure that there was anybody in the house. So, I mean, he was taking a big risk for an unknown. 受伤的普斯提克住院治疗2天了后平安出院，也受到当地市长接见表扬。伊谦虚地表示，家己毋是虾米英雄，只要甲人救出来，受伤嘛有价值。公司新闻陈慧敏编译。来看美国一间自动驾驶技术公司拜二宣布讲要推出自动驾驶的客停车服务，已经向加州来申請试营運的許可咯。這款自動駕駛的客停車無限道路，嘛無油門，是全自動的。咱做伙來看覓。啟開關開始移動，這台外觀就像小型地鐵車廂的車輛，是亞馬遜旗下自駕公司 Cruise 當咧申請試駕許可的自駕車 VH6。You'll notice there's no steering wheel, nobody's driving, it's driving all by itself. VH6 是4人座車內無限道路、無油門，也無駕駛座，是100%全自動。Cruise19表示 ，VH6 定位精準移動流暢，細管更較精確，主要是載人，唔是送貨。已經準備搶攻自駕客停車市場，也毋過完全無駕駛，乘客感覺濟。We got to be transparent about all that, and we got to get people in the vehicle so they realize what a great opportunity this is to help safety, the sustainability, and mobility in our society. 律师强調，為了讓大眾安心，因特別用較懸標準，也就是美國第一間根據聯邦車輛安全法規進行自我認證的自駕車公司，符合美國上懸的6加 A 安全標準。律師當日申請加州甲美國交通部試駕許可，若申請過關，民眾未來都有機會佇舊金山坐這台特別的自駕客停車。公司新聞邱婉玲編譯。下半部的天氣，咱來看各地詳細資料。北部地區上低31度，上懸38度；中部地區上低31度，上懸35度；南部地區上低31度，上懸35度；東部地區上低30度，上懸35度。華東地區上低29度，上懸33度。感謝觀眾朋友收看《公視第一台下晡新聞》，我是陳淑君，下禮拜下晡3點，咱再會。